本是一个养猪的管理员，却被搬砖的兄弟拉去陪他参加好声音海选。当你开声唱时，像我这样迷茫的人，像我这样寻找的人，像我这样碌碌无为的人，你还见过多少人？全场都被你的歌声惊呆了，而你的兄弟却被当场淘汰，但你却一唱成名，成了养猪界的传奇。这一切只因你那天拉了一森慢检双排，却突然系统声响起，检测到宿主只想打击不务正业。现在系统特派发养猪唱将系统，售价3个猪头，宿主不想养猪就去做明星吧。想提前观看养猪唱将的正经人们，可以点击左下角下载 QQ 阅读 APP， 然后在搜索栏中打上养猪唱将这4个字，注意别打错字。弹出来的第一个就是，这样还能帮作者解锁更多章节授权。再次感谢大家的支持。